小城市原来你变成我的小熊，我在家里陪你一起看个卡通，说了晚安梦里一起环游太空。梦里我在拯救地球，这个回声在我脑海里面待了太久。A lonely girl like me， 随便写歌都能写个200首。是个女孩没有奢望，只想学习百货大楼，奢侈品多的让我无从下手。妈妈说我是个黄毛丫头，可我真的都是知道尊老爱幼。看到帅气哥哥连话都不敢说，转眼看到他跟别的女孩手拉手。Oh my boy， 你要知道自己我这甜，明明我就比他惨。